天天窦文涛节目由 A.O. 史密斯冠名赞助播出。那天我说一个小学生，12、13岁的小学生能逼着全班同学吃屎喝尿的事儿，我看中央台也报了，好家伙，这跟帖仍然有10几万。这个中央台采访的不是妇科专家，中央台采访的教育专家，我真是太喜欢妇科了。中央台采访的这个妇科专家就说呢，他主要归咎于就是说谁给的这个小孩子权利，还是老师给他检查别的孩子作业的权利，他才能操弄这点权术，所以老师有主要的责任。我呢，其实那天还有几句话没讲完，我想啊，从这儿联想起的还是人类权力的游戏。你知道，我想讲一个故事。米兰昆德拉这个在我们这代人心中啊，那可是大作家啊，生命中不能承受之轻。最近呢，我又看他的一本小书，叫《庆祝无意义》，这中译本《庆祝无意义》，很薄一点小书。刚看了个开头，刚看开头啊，我就看到他写了一件事儿，我就真的是佩服啊，这个作家他的角度就是跟我不一样。他这件事儿啊，是借这个小说里边的人呢来聊什么呢？赫鲁晓夫回忆录。赫鲁晓夫这个回忆录我也看到过，甚至这个事儿我记得我都看到过，但是呢，我没有像米兰昆德拉这样琢磨过。这个事儿太有意思了，就是斯大林，咱们知道前苏联的时候啊，赫鲁晓夫后来就是上台之后，他就反斯大林嘛。那么赫鲁晓夫的回忆录里啊，他写到一件事儿，一个细节，就是斯大林和他的幕僚之间的关系。就是说每次他们开会啊，开完会的时候啊，斯大林都喜欢跟他的幕僚啊讲一个故事，就是说斯大林说，我去打猎啊，我开车呀走了几十里地去打猎，看见一棵树上啊有24只鸟，斯大林说，我拿枪就打，可是啊我只带了12个子弹，所以呢我就砰砰砰砰砰把12个鸟打下来，然后我就开车回去求子弹去，我再开车回来，拿来了子弹，再把树上剩下那12只鸟梆梆梆梆梆全给他打下来。讲这个的时候啊，他的这个幕僚没有一个人敢提出怀疑。赫鲁晓夫那个写回忆录那意思是觉得他好像他觉得唯有他还是那个敢于指出国王没穿衣服，就是国王的新衣啊，敢于所有人都不敢说国王没穿衣服，只有一个小孩敢说真话。赫鲁晓夫还觉得他是这样的一个人，就是说他说没有一个人敢提出质疑，只有他呀敢当面问这个斯大林说，那12只鸟难道不会被吓跑了吗？斯大林说不会，就呵呵笑。可是米兰昆德拉他借这个书中人在说什么呢？说我觉得非常奇怪，我觉得非常惊叹。斯大林的这些幕僚，包括赫鲁晓夫，有一个算一个。我很奇怪，他们难道不知道斯大林是在讲个段子吗？他们难道没想到斯大林没有意识到斯大林其实是在跟他们讲个笑话吗？就是你想他们之间的这种关系，伴君如伴虎啊！他们听斯大林讲这个话，诚惶诚恐啊！即便有所质疑，有所反对，他都没有了幽默，只有了恐惧，只有了臣服。而且这个故事里边还深呢，米兰昆德拉写道，他们开会啊，有这个洗手间，但是这个斯大林自个儿上走廊一头的洗手间，另一头呢有他们这些高级幕僚们一块上的一个洗手间，那布置的也很豪华，就像客厅一样，所以他们经常在那儿撒了完尿还聊天。就是开完了会，他们这帮人一到他们这个洗手间去撒尿放水的时候，这帮人心里憋着的这个气愤呐才发泄出来，在这叫骂，就说哎呀，这个斯大林他是个骗子啊，怎么可能还有鸟啊，他就这样这个骗我们啊，在这儿发泄，在这儿骂。可是还有一个想象，米兰昆德拉说，实际上就在他们洗手间的那边，
斯大林正在偷听。他可以想象到斯大林在听着他幕僚们在这个厕所里这个发泄刚才的这个被耍弄的这种羞辱的时候啊，斯大林在门的那边一边听一边乐呢。还有下边一个更神的一个细节，就是说有一个最高苏维埃主席叫加里宁。加里宁呢虽然是最高苏维埃主席，但是基本上这人呢就是个招牌啊，没有什么实权。可是呢，斯大林喜欢他。这个加里宁啊，斯大林喜欢他，甚至于有一个城市就专门用他的名字命名，叫加里宁格勒。加里宁呢，他身体不好，有一个毛病就是憋不住尿，就老是这个要小便。然后呢，所以加里宁讲话呀很有意思。他在公开大会上讲话，大家都已经见惯不惯了，就是讲3分钟，噌一下他不见人影了，跑厕所放水去了，然后呢回来再讲。后来慢慢的呢，成了一个幕间节目，就是加里宁讲话讲2-3分钟，噌家不见人影了，哗呀，歌舞演员一拥而上，就开始歌舞啊，正月里来是新年呐，一样有噌，加里宁回来，哈，继续慷慨激昂，然后讲不了2分钟，噌他又去撒尿去了，然后呢，那个歌舞演员又上来，大年初一头一天哎什么，我给拐到东北大秧歌了啊，但是就是说这样一种奇妙的一个场面，大家都习惯了，都没有想到他在那边是跑尿去了。斯大林知道加里宁这个毛病，所以斯大林每次讲他打鸟的故事的时候啊，他就故意讲得特别长，而且眼睛老是看着加里宁，这个忠心耿耿对他诚惶诚恐的加里宁。斯大林看着他慢慢的讲，慢慢的讲，就是不讲到结尾，一直看着他，看着加里宁的脸，由专注的听，然后到苍白，到紧张，到扭曲，到红胀。突然有一个时刻，看到加里宁的这个脸啊，放松下来了，脸上安详下来了，平静下来了，好像连额头都笼上了一层平和的光辉。那个时候我们知道他尿了。每到了这个时候，斯大林才快把故事结尾，然后哈哈大笑说散会散会散会，然后大家站起来，只有加里宁用这个椅子背儿啊遮着自己的前裆，遮着自己尿湿了的裤子。你说这个地方米兰昆德拉他自己的解读啊，我觉得真是作家就是作家。他就说他觉得斯大林呐对加里宁有一种温情。因为你看他怎么分析，像斯大林这样的人一辈子这种暗杀屠杀，这种战争这种千万人头落地流放一个民族，他一辈子经历这些政治斗争，他一辈子经历的这些事情之残酷啊，已经不是一个正常人的同情心能够承受的了。所以这个米兰昆德拉他的分析是，斯大林长期这样残酷的这个斗争之下呀，他早已经关闭了他心里的任何同情，他真叫心如铁石啊！哎，斯大林这个名字的原意还就是钢，就是心如钢铁，早已经非人了。可是呢，他唯有在见到加里宁的时候，见到他把加里宁给说尿了的时候，他看到一个人仅仅是不是因为路线斗争啊，不是因为这个统治斗争，而是因为一个小毛病憋不住尿了。哎，看着加里宁在进行的挣扎和斗争，最后尿湿了裤子。斯大林在这个时候啊，他竟然感到了一点啊，作为人的同情心，甚至于怜悯心。于是呢，甚至他自己也为自己啊对加里宁的这一点同情和怜悯呢，感受到了一点正常人的那种温情。所以苏联很多个有功的这个人物，哎，没有命名城市，可是一个没有什么实际太大本事的加里宁，斯大林要用一座城市为他命名，叫加里宁格勒。你看这个米兰昆德拉他讲的这个权力的游戏，权力的心理，多么发人深省啊！